为了满足南加州广大民众的需求，万通贷款于3月9日在华人聚集的亚凯迪亚市举办南加州优质特殊贷款计划产品宣传会，讲解公司特优计划与项目，并与大家对面交流，助力客户的地产与金融规划。现场气氛热烈，台下观众积极提问，台上答疑解惑。那么今天很高兴有机会在我们这个 Arcadia 这个很好的 location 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好多种的各种优质贷款计划，比如有免费15,000的买房优惠哈，具体要有一些审核要求，还有很多外国人的 40% down， 不需要信用分数，不需要工作，不需要 revenue 都有机会可以申请，而且利息很优惠。另外呢，很多情况他说我没有报税收入，但是我有 revenue， 有很多不的情况。就所谓的不看报税收入，有很多种产品可以帮助大家。我们公司现在在南北加有10个 branch， 在美国有48个州的 license， 我们很快有49个的 license 下来。所以说，整个在美国我们有近600位的贷款顾问啊，遍布48个州。很高兴来到这个 Arcadia 这个社区里面，有机会给大家介绍万通贷款的不同情况的贷款，希望大家能够在这个讲座里面取得好的效果，好的 program。报税不够的朋友，还有就是新移民的朋友，是非常友好的一个贷款项目。刚刚听到的客人是讲的客人是 40%， 是不是 50% down？ 我们这个再投资可以做 0% down。有一些人他这个收入报税不好的情况，那我们就是走这种不查收入贷款。那不查收入贷款呢，里面也是有很多的 program， 像建筑说我们有差不多100多个 investor， 70个 program 这种。这个15,000呢是非常重要，并不是借钱啊，不是跟拿一个 second loan 是不用还的，非常的好，多了一笔钱呢帮忙买家。